台突击。他们在忙，我们先找比较不忙。师姐，你这一次有参与什么表演呢？开场舞和那个五山第九幕，他祝福石破山的祝福。钢琴老师、舞者跟开场，担任那个留德公司职员的一员，但我们目前是还缺德中这样。回头嘛？哦，会。我的脚是不是你的脚、啊？不是。回头嘛、啊！我的脚是不要踩，不要踩！我知道，我知道，大家都是自己，大家都会痛啊！哦，没错，孺子可教也。我们要去。去受我那个试炼，对，要去修炼，受试炼，很听说是蛮重要的角色，嗯，重要角色，重要角色，心里有点有点紧张，感染。你想啊，你也想，你也想，那到底谁来输？参加飞天舞社开场舞，大概就整场。你这一颗，你那一颗，你那一颗，你们看到的这些树啊，全部都是师兄做的哦。那师兄，你花了多少时间？大概一到一个月这样。是戏剧小白呀、啊。能来这边包几辈子修来的福气，做人要懂得感恩，知道吗？因为以前也没有参加什么歌舞剧，虽然过程需要付出比较多的心力，可我觉得还蛮值得的。哦。每一年比一年还精彩，精彩的不是只有活动的内容，当你越深入在一觉人的师父上人所 教导我们的如来正法里面，你会更用心的去学习到很多方方面面，你只要是其中的一员，你都会有很深很深而且是很美好的感受。正贤教育在大家的眼中感觉就是非常的那种层次，大家都打不到，走进来都才知道，哎，原来正贤教育这么的活泼，就是那种死板板这样子。不是自己人自嗨，而是我们这些所有的准备都是为了去吸引更多外面人知道什么叫如来正法的想念。为什么我们学了正法之后，跟师父上人学习之后，生命提升了，然后我们的生活变好了，然后变平安、健康、幸福、美满。我们也希望我们的家人、朋友，哦，好感动，然后所有我们认识的人都能一起来跟师父上人学习，认识我们的师父，然后把这个法推展出去。然后我们家大家都准备得非常非常认真，都是因为在师父的教导下，因为我们生命所有境界全部都提升了，所以我们希望我们的家人、朋友全部都能跟我们一样，那社会才会和谐。对，然后全部的国家才会进步。今天我不是来摇滚的吗？摇滚圣贤，哎，摇滚总